一年永雨又春风，新的一年终于降到人间。四月的钟声，零碎的包装，家门的春联，墙上的新历，都在说明一元复始，万象更新。四月为大家分享，这是新一年的开始。我要把过去的种种视为杂乱于事，我要把未来的种种有种惊人的心声。我想服从你所说和内心的愿望，在这个新年的开始，我意愿遵守奉献家庭愿望，我二愿生活工作行善积事，我三愿情绪正常性格稳重，我四愿少处习气增加修养，我五愿发心助心慈悲待人，我六愿事业顺利身心康泰，我七愿修行净土增加慧见，我八愿佛教信徒众生普度，我九愿社会安定人民快乐，我十愿世界和平菩提同心。是伟大的佛陀，让我一起重新开始吧。
人和安康，富乐吉祥。感谢今晚赞助光照大千的功德主刘昭明、陈秋琴功德主。